大家好，我是腿。9号电动车又出新的节日彩蛋音效了。对，今天是6·1儿童节，上次的愚人节彩蛋音效大家还记得吧？给我吓一跳。现在我们一起来看看9号 NZ Max 儿童节彩蛋音效吧。温馨提示：一定要在9号出行 PP 里打开自定义音效开关啊。首先是开机音效。果然是儿童节音效。40岁的我表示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，听不懂。来听听连续捏刹车的音效。80后表示这音效确实是我童年的回忆。最后是关机音效。这是游戏机没电的声音吗？最后想问一下大家，为啥没看到仪表解译氛围特效呢？更新最新固件里是有说明的啊！老铁们，你们的9号 NZ Max 彩蛋音效是什么样的呢？评论区一起聊一聊吧，下期见。